晓不晓得我是谁啊？我晓得你是评委，但是不代表就你一个人唱得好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比你唱得好，我的高音比任何人都高。来，我喜欢，来，加油。且慢，后台请把伴奏给我关了，我怕唱得好了你们说我是假唱。我清唱一首证明一下我的实力。直接给我一个把世界全部灭掉的高音。真